朋友们，就在昨天，菲律宾的海岸警卫队说，他们已经向仙宾礁方向再次派出了一艘海警船，以维持在仙宾礁方向的存在。他们直接说，因为恶劣天气，我们暂时先躲一躲，但现在还没有遇到什么阻碍。一旦天气好转，我们将会有计划的保卫西菲律宾海。这个替换9701号海警船的新船的消息暂时还没有被披露出来，一般认为可能是它的姊妹舰舷号为9702，就是这艘船曾经在黄岩岛与中国发生过对峙，所以也算是老对手了。但是我想说可能很多人都不知道之前9701号船究竟发生了什么。在这里我给大家来说一说，以下的内容都是菲律宾那艘船的船员下船之后接受媒体采访时披露出来的，一般人还真的不知道。首先他们说，我们在这艘船上因为中国的封锁补给运不上来，我们已经喝了3个星期的稀粥。所谓粥就是大米煮熟了之后配上一点盐巴，再撒点胡椒粉，就这样吃。其他的所有食物都没有了，只能每天吃这个。饿得特别厉害。有些时候为了强迫自己忘记饥饿，他们只能睡觉，睡觉就不会有饥饿感了，但经常被饿醒，而且也缺乏淡水。到后期为了喝水，你们知道发生什么吗？他们有些人要喝空调的冷凝水，有些时候冷凝水不够，只能去接雨水充饥。所以说在船上有不少人都出现了脱水、胃肠炎和痛风的症状。比较严重的就是大家之前知道的，有4名船员被抬下船，走不了了，站不起来了。而且呢，加上这艘船被中国给撞烂了，出现了一个大洞，一旦有比较大的风浪，就会直接灌入船舱，到那个时候可能想走就走不了喽。所以说在整种情况之下，他们必须选择撤离。在上岸之后，大家都知道这艘船的指挥官向前来接见的上级进行报告说，长官，我请求您的原谅，为了船员的安全，船必须返回。朋友们，这还只是他们船员披露的冰山一角，还有其他什么样的事情我们还不知道，因为他们不说，对吧？由此你就可以感到上面那艘9702号的船被逼得到底有多惨。如果他还不走，就会产生一个情况，可能船上60-70个人会倒下一大半，躺下一大半，那你该怎么办？真的有人如果完蛋了，再产生瘟疫，朋友们，那可就是变成了一个移动的实验室喽。所以说你们想一想，新的一艘船来了，还会有什么好结果？之前的9701号船不算小，在菲律宾的序列之内2000多吨，属于是一艘大船了。就如此大的船被中国封锁成那个样子，你接下来派的船最多也只能是他的姊妹舰9702号，你又能带多少补给？带不了多少补给。所以说接下来新船如果在仙宾礁继续前进，我认为将会面临2个情况。第一个，一定会遭到中国的强烈封锁，在封锁的过程当中可能会发生撞船事件，估计都没有进入仙宾礁的泻湖都已经被撞得稀巴烂了。到这个时候怎么办？立刻撤离吧
一旦稀巴烂，没法住所灌水了，这是第一种可能性。当然，也不排除他们能够顺利抵达泻湖。如果他侥幸进来了，那么我们就重复之前的故事，再次强行封锁。这次封锁一定会比上一次更加厉害。封锁到最后，我估计会出现什么样的情况？他们还会只能吃大米、喝粥，然后喝空调的冷凝水，还会有大量人员痛风。上次是4个躺下，这次有可能是40个躺下，而且我猜测还有可能会更加严重。严重到什么程度？就是最终你想撤离，估计都很难撤离。之前在仁爱礁不是出现过吗？有的人想乘小艇离开，也被中国封锁，你不能离开。但是最终中国政府没有承认，还是让他把人撤走，回到后方治疗去了。所以说，将来对新船的封锁，如果不让他撤离，让他直接永远长眠于这艘船上，我认为也是一个非常不错的选择，对不对？所以说，朋友们，既然想和中国玩，那就玩呗，水怕水，反正躺下的都是你们。所以说，事情呢还是之前大家预料的那个样子，那就是如果不能在世界范围之内击败美国，想通过击败菲律宾让南海恢复平静是不可能出现的。咱们中国人呢也不要这么天真，平静不了。你菲律宾平静，越南那方面它就不会平静。所以说在这种情况之下，主要的精力呢依然要放在美国方向，那可是一种政治、经济、社会、金融全方位的争夺，那可比当时美苏争霸要厉害多了。美国人这2天就说了，苏联和现在的中国相比，完全不是一个层级的选手。的确，苏联当时的经济只有重工业可以和美国相提并论，在其他方面差得太远。但是现在中国呢，它不仅仅是重工业，它是在各个方面都形成强大压力。所以在世界范围之内，美国面对中国处于战略守势。美国人自己明白到底它是一个什么样子的情况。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我认为有人免费给中国的警察、武警、军队做陪练，它也是一个好事情。我们也没有必要在这种时刻苛责人家。免费做陪练，这很难得。我们中国海警最缺乏的就是海上执法的经验，之前没有，所以面对台湾方面，我们的渔民吃亏了。现在在南海方向，在东海方向都有类似比较有力度的执法训练，我认为这是好事情。你将来在面对其他国家或者面临一些低烈度战争的时候，朋友们，你就有经验了，难道不是吗？所以在这种斗而不破的情景之下，你们认为是谁比较得利？我认为还是咱们中国比较得利。斗而不破，中国面临的国际环境它就相对来说比较稳定，环境比较稳定，中国就能够发展。我们现在呢还不适合投入任何一场战争，无论是对印度在南海还是面对台独，现在还不是最佳的战争时机，再发展几年，起码让自己的芯片方面卡脖子的事情能被我们攻克，那到时候我们就再也不用担心高科技领域被别人限制喽，对不对？所以说最着急的恰恰应该是美国，而不是我们。最想让中国卷入战争的就是美国及其附随组织，而不是中国人。我在之前呢也是希望能够胖揍菲律宾一顿，我现在改变观点了，我认为没有必要，现在不能中计，我们现在就是需要维持和平发展，同时呢
要选择一种比较理智的斗争方式。就像之前对付菲律宾9701号海警船一样，我也不用对你开枪，我也不用对你开炮，我呢就封锁，我呢就撞击，我呢就可以不战而屈人之兵。所以菲律宾今天说他们又派了一艘船到达仙宾礁方向，在这种情况之下，他能突破封锁的可能性已经大大降低了。之前他是趁着中菲在仁爱礁进行斗争的间隙，趁我们不注意，突然之间进入了仙宾礁。那这一时刻我们已经有所防范了，他还能进来吗？进不来。万一进来了，他受到的待遇可比之前会更加恶劣。那你想把头伸到中国的枪口之内，那我们特别愿意。谁怕谁，反正面对菲律宾稳操胜券，一点点这个岔子都不会出现。所以像菲律宾这种国家，你有时候想起来也真的很可怜，就是在美国的逼迫之下又不得不去了之后呢又不得不挨饿这就是给人家当奴隶的下场，没有任何主动性，他的所有一切都是听主子的命令，主子让他往东他就必须奔跑而去，主子让他往西又必须奔跑而去，到最后有朝一日把自己直接能累死。这就是一个小国而且没有智慧小国必然得到的结局。就像乌克兰一样，你说乌克兰打这场战争究竟获得了什么？人被打得差不多了，这么肥沃的黑土地现在因为打得千疮百孔，被污染了。有没有那些贫铀弹放射性污染咱暂且不说，一定会在地上有大量的未爆弹，你说将来如何公正啊？你看越南之前有多少那些未爆弹柬埔寨老挝，导致多少人民后来受伤致残呢？这就是一个没有智慧的国家必然受到的打击，没有办法，只能怪他们自己。